老公买彩票中了800万，转头就要跟我离婚，我收拾东西麻溜滚蛋。因为我知道末日即将来临，暴风雪将肆虐在城市的每一个角落。后来我躲在农村自建房，吃着美食，看到前夫与闺蜜将自己孩子烹食，不由得让我想到前世这2个人将我蚕食的画面。这一世没有了我，就看看他们该如何撑到末世结束。我重生了。客厅里，王天成正嚷嚷着要与我离婚这天，我忍住滔天恨意，一口答应。他没想到我会忽然松口，反倒犹豫问我：“你真同意离婚？可别耍老子！”我看了眼时间，2025年9月12日，距离天灾来临还有15天，哪还有时间跟他继续纠缠？满口答应下来。我离，现在马上就离，我现在就能去民政局，但我要拿走家里所有的存款。车子行驶在路上，驾驶室上的男人忍不住满脸得意，我努力忍住干掉他的冲动，可一想到前世他拿菜刀划过我脖颈时的触感，我眼神中闪过一丝狠戾。王天成、玲玲，我一定会让你们血债血偿。因为离婚冷静期的缘故，今天只能在民政局办理初步登记以及财产划分登记，正式领取离婚证件需30天后再来一趟。出来时，王天成还想在我面前展现自己的大度。我对你好吧，财产可全都给了你，我可是净身出户呢。我嘲讽地对他说，你原本就是过错方，背着我和我闺蜜玲玲搞在了一起，还生了个孩子，你还有脸说了？况且我房子不是留给你了吗？我只要25万存款和那辆皮卡，这都算便宜你了，别得了便宜还卖乖。那把房子给你也不是不行，到底夫妻一场。说这话时，王天成大方的劲儿并不是假装，他以为我不知道，其实我很清楚，他彩票中了大奖，扣完税还有800多万，千方百计逼我离开，不过是想独吞奖金罢了。前世的我全然不知，还试图挽回这段感情，直到他挽着玲玲的手，牵着他们的孩子搬到我们家里后，我这才恍然大悟。更过分的是，这2人早在我们结婚之前就搞在了一起，孩子也是在我们婚后才生出来的。这几年里，我一直体恤玲玲未婚带还辛苦，时不时带着王天成上门帮忙，只是没想到从始至终这小丑都是我自己。后来天灾降临，他俩带着孩子与我一起困在这套房子里，将所有的食物消耗殆尽后，他们终于向我伸出了罪恶之手。这俩趁我睡着，一个按住我的身体，一个用菜刀划破我的大动脉，饮我血，吃我肉，残忍至极。我并没有在第一时间死去，残留的意识让我清楚地看到这2个魔鬼对我的所作所为。这血好腥啊，真能喝吗？当然能了，不喝血喝什么？还有这肉，瞧多水灵，亏老子将它养得这么好，这个时候可不得回报咱们嘛，趁着有煤气赶紧一锅炖了。听着这些丧良心的话，我终于失去了呼吸。可正是因为这样，我又如何能不恨呢？我不要房子，末世之下没有加固的房屋半点作用也没有，更何况王天成和我的婚房还属于豆腐渣环建房，往常住着都很勉强，更何谈末世。但凡有人起了歹心，半点防御能力都没有。既然前世我死在那儿，那么这一世，这套房必须成为王天成和玲玲的埋葬之地。从民政局分开后，我将皮卡开走，赶紧回家收拾行李。皮卡车的好处便是载货容量大，我既然要走，就不可能将任何有用的东西留在这儿。我的嫁妆，所有的厚被子、薄被子、毯子全都带走。我自己1年4季的换洗衣服，王天成的厚衣服我也没留下。厨房里那些我平日爱吃的螺蛳粉、泡面、新疆炒米粉也全都一起打包，全部带走，一件不留。看着那里几乎被我掏空的房子，我立马寻觅了几个较为隐蔽的位置，安装了隐藏摄像头后，这才潇洒离开。当我回到皮卡车上，启动车辆时，正好目睹王天成带着玲玲与孩子回到了这套房子里，但他们并没有久待，简单收拾了几件单衣后，便立马离开了，自然也没有发现房子里的异常。前世时，在我们办理离婚手续的当天，王天成转头就去领取了彩票奖金，当场订了机票，收拾好东西，便带着这对母子出国旅游了。他们3人一玩就是15天，等他们玩够回来时，正巧赶上了极寒降临。前世我被王天成诓骗去机场接他们3人，回来途中因为太冷，王天成不顾还在开车的我，就将我身上的衣服扒下来，披到了玲玲和他孩子的身上。他动作粗鲁，差点造成车祸，这人全然没怪自己，反倒将责任全推到我身上，逼我将车停到半路后，狠狠地殴打了我一通。甚至他们的孩子，我平时如亲生一般对待的孩子，也趁机走到我身边扇了我一耳光。所以不是我心狠，而是他们自己造的孽，自己偿还罢了。开上皮卡，我连夜驱车回了农村，路程并不太远，走高速1个小时之内就能抵达。一见到爸妈，我的泪便忍不住落了下来。前世极寒来临后，线路被冻得不能使用，断水、断电、断网下，直到死我都没联系上年迈的父母。也不知道他们有没有熬过那场漫长的天灾，甚至在天灾后收到我的死讯时，又该如何去接受白发人送黑发人的事实。但好在我重生了，前世的事情必然不会再发生了。看到我哭，父母急了，连忙询问。我犹豫再三，
还是将天灾以及我被杀的事情告知给了父母。我妈站在门口一边流泪，一边问候那王家祖宗18代。我爸气得拿了把刀要剁了王天成那混蛋。狗日的，那王天成也太不是个东西了，他们怎么能这样对你？既然结婚之前就搞在一起了，直接在一起不就完了吗？非要偷偷摸摸才开心吗？我笑着说，有些人天生见不得光，就爱做些偷鸡摸狗的事儿。但现在的重点不是他们，而是赶紧改造房子和囤货，确保天灾来临后咱们一家人的安全。我爸放下斧头，我妈也抹掉了眼泪。但老两口也仅沉默了一会儿后，我妈率先说道，房子好像没什么需要改造的，咱家房子是新建的，前儿在家时我就爱刷那短视频，一天天的全是末世天灾的，建房时就多花了些钱，搞得防弹玻璃加厚防盗网。我爸也说，院门是双层防盗级别，就算是精英部队来了，一时半会儿也弄不开，甚至那院墙你妈还让我接了电。我妈笑称，当初我要这么建时，你爸还说我浪费钱，现在倒是用上了。闺女，其实还不止呢，我们家背着村里人偷偷搞了一个地下室，不过没放啥东西就是了。听着爸妈接连的惊人语录，我意外又惊喜。爸妈，这可真是太好了。说完，我犹疑地问，但爸妈，你们真相信我的话吗？也许我只是做了梦，那一切不过都是梦境罢了，咱闹这一出，万一什么都没有发生。我爸不在意地说，没事发生是好事儿，你说的那些东西，其实就算买了也不浪费，你妈就想囤物资以防万一，这次要真用上了，反倒能圆了你妈的梦。在我爸的无奈中，我和妈一起兴奋地撰写起了物资清单。我家房子位于整个农村的正中间，虽然每户都盖了新房，但没有哪家像我们家这般坚实。它是一栋3层带大院的小楼房，院子的一边单独修了停车场，另一边还留了一片小菜地，种的是家中常吃的小青菜。但庆幸的是，村里几乎没什么人住，除了那些不愿离家的老人外，像我妈常说的，连桌麻将都凑不齐，所以在自己村，我们的安全是可以被保障的。天灾降临后，大雪封路，村里地势偏僻，别村的人应该也过不来。真要说起来，回村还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物资清单根据网上提供的信息，没一会儿就撰写完成了。只是爸妈忽然有些为难地对我说，孩子，因为房子是新建的，当初又投入比较大，爸妈手上钱不太多。我妈在手机上抹撒了一阵后，我的手机上收到了来自她的13万转账。妈，这不少了，我手头有离婚时分到的25万，我自己还有小10万的存款，全部加在一起，小50万呢。说完，我又安慰着2位老人家，咱们要面对的是天灾末世，并不丧失末世，天灾总会有结束的一天。1年、2年，无论多久，我相信国家不会放弃任何一个人，等前期缓过来后，肯定会对所有人实施救援，所以只需要在前期熬过去，后期大家都是能平安度过的。爸妈听我这样说，纠结的心总算是放了下来。我的老家位于江城隔壁的新城，新城是一个小县城，虽然该有的东西都有，可买个几件不引人怀疑，买多了就不好了。说到要买物资，我爸当即跟我们分析了起来。取暖设备一般不容易坏，而且买的数量也不多，这个就在咱县城里买。食物的话，最好去江城那边，50万虽然不够看，可买起来也是一大堆的东西，万一在这边买太多，引起别人注意就不好了。我也是这么想的，我也是打算去江城买，我是觉得那边的物资更充足一些，而且我打算在这2个城市的中间租一间仓库，先将买到的物资存放在仓库里，然后我晚上再一点一点的拖回来，这样就不会引起村里人注意了。对于我的细心，爸妈配合着道，是啊，虽说咱们村的人都是60到70岁的老人了，平时相处也很和谐，可真要是末世了，在知道咱们家有那么些物资的情况下，很难不遭到大家的怨怼。届时人家让送货是要买，你是卖还是不卖呢？我爸点燃了一支烟，抽了几口后有些赞同我妈的话。我瞧着你们在纸上写了很多生鲜产品，肉呀、鱼呀、虾的，咱家厨房有一个冰箱，但太小了，装不了什么，倒是还有一个闲置的冰柜，但估计也不够装，这会儿的天气又还热，不如这样，买取暖设备时，我再带2个冰柜回来，这年头冰柜便宜，几百块就能买一个很好的了。行行，你们都安排好了，那我就收地里的菜吧。天灾不知道多久才能结束，摄取维生素也是很重要的。我再买一些耐放的土豆、红薯、萝卜、大白菜，放在地下室，应该能够咱吃好久的了。一切任务安排妥当后，天已完全黑了下来。简单吃过晚饭后，一家3口便各自回屋睡下了。第二天一早，3人分别起床，开始执行自己的任务。最早出门的是我爸，他开着家里的小3轮去到新城市场，指着店里的各种取暖设备、供电设备，每样要了2到3个。这些物资是不包配送的。付完钱后，他开着小3轮连续跑了3趟，才将他们全送回家。待他身上的任务结束时，新买的2台冰柜也已经顺利放在了地下室，并插上了电。第二个出门的是我妈。早晨的菜是最新鲜的，别瞧着住在农村，大家自己种菜就都不买了，实则我们这里也有菜市场，各式新鲜蔬菜比自己种的花样还多。
但我妈斟酌着时间还早，菜就买的不是特别多，只每天一点一点的给家里补货。而我自己明明早上7点已经行驶在高速路上了，却是最后一个出门的。我开着皮卡行驶在前往江城的路上，心中很是郁闷。看来全家最赖的还是我啊。7点48分，我准时抵达了生鲜市场。各种类的生鲜，我斟酌着每样要了30到50斤。这个是需要自己拖送的，所以只能白天送回村，费了2天时间，每天3到4趟跑着，总算是在臭掉之前全部放到了冰柜中。解决完生鲜，我租好仓库后，便去到了农贸市场。因为手头并不宽裕，我们的目标就很明确，寻找那些经常吃且能填肚子的食物就行。主食、大米、白面等等各20袋，每袋40斤；调料、油、盐、糖等等各20箱；速食、挂面、方便面、火腿、肉罐头、水果罐头、压缩饼干等，这些属于硬通货，而且保质期长，我各要了30箱。然后就是必不可少的纸巾及卫生棉了，够家里1年多的用量。最后便是水了，500 ml 装，直接要了1万瓶。这些水对于一家3口来说肯定是不够的，但这时我手上已经没什么钱了。想了想，不如趁着家里的水还能喝，将剩下的钱买些蓄水设备，这不比买矿泉水划算。待这一切物资全送到仓库后，我便开始了长达数天的夜间偷摸送物资的任务。直到距离天灾降临只剩3天时，我的所有任务这才全部完成。正当我沾沾自喜，偷摸搞了这么些天的事儿，还没被村民发现时，我爸定制的2个超大的蓄水桶被工人送回了家。这动静甚至还没开始安装，村长就找上了门。你们家这段时间忙什么呢？每天晚上都有动静，那莹莹一车一车往家里送东西，都好多天了，这会儿还搞了这么大的2个桶。村长的话让我们全家愣在了原地。我爸忙问：村长，你咋知道的？哪里是我知道，全村人都知道，老人家睡眠浅，你们夜里动静虽小，可也不是完全没声音，听到动静大家都会起来瞅一眼。你们夜里折腾，白天睡觉的，大家想问都没找着机会，所以我这不来了吗？这下就更尴尬了。我看向我爸，我妈也看向我爸。我爸独自斟酌了一会儿后，艰难开口：是这样的，村长，我也不瞒您，我闺女在城里听到了小道消息，说是天马上就要变了，会特别冷，所以我们正在准备过冬的东西呢。村长倒没太大的反应，只说夏天很热，冬天就会很冷，已经连续好几年都这样了，不过现在才8月份，准备的太早了吧。见我爸都已经说了，那么我也决定适时提醒一下。不是的，村长，这次的冷和往常的冷不一样，我这消息是从某个单位听来的，虽说是小道消息，但我觉得应该不是假的，你要是相信我呀，也在家弄些取暖的设备，再存些粮食。村长本想拒绝，可一想到我们家搞出的阵仗，犹豫一番后竟是答应了下来。也行，反正冬天总是要用的，提前准备而已。老三家的，这样行吗？我问下村里人，看大家需不需要，到时我们一起出去买，你那车能装，帮村里跑一趟行吗？当然行。送走了村长，我妈有些不明所以。他爸，你咋将事情都说出去了？万一……那不都说末世先杀圣母吗？你那不就是圣母吗？村长要不问，我肯定不说，可这都过来问了，咱村就那么些老人，出不了太大的事儿，与其看着别人死，待天灾过后我肯定会自责的，别人也会指责我们，不如趁现在尽力提点，人家要是不听，就不赖我们了。我和妈妈的脸色很难看，但爸都已经将事情说出去了，再说什么也已经晚了，只能安慰道：怀璧其罪的道理，整个村只有我家有物资，我不分出去，一旦事情暴露，我就是罪人。可如若人人家里都有，再出什么问题，就赖不上我了。我记得我死前那暴风雪已经淹没了城市的1楼，不说老人了，年轻人也很难出门，所以只要前期熬过去，就算有什么，应该也怪不到咱们身上。听我这么说，我妈才不像之前那么担心，但还是赶紧骑着小3轮偷摸去了农具店，买了好几把斧头、镰刀、长棍、刀具等装备，以防万一。我爸看了一阵无语，你可真是末世文刷多了吧，人性没有那么坏。可最经不起考验的就是人性，闺女上一次就已经惨死了，这一世你还想看到这样的画面吗？在我爸的沉默中，这件事儿就这么过去了。剩下的3天时间，我们都在帮村里人跑物资的事情，老人家们也很配合，他们都是从苦日子里过来的，家中有粮，心中不慌的道理比我们更懂。不管有没有听到什么消息，家里堆了食物，指定不会错。而我终于在末世正式来临的前一晚，有空刷一下手机了。目前为止，网络上是和谐的，刷着短视频，倒是我获取了短暂的平静。只是没一会儿，我便在提示中看到了玲玲艾特我的视频。他们这一家人出国后，玲玲每天要发10多条短视频，每一条都会艾特我，炫耀之意快要溢出屏幕了。可由于我最近太忙没理会，她似乎是急眼了，又跟我玩起了嘲讽。有些人啊，就是没有享福的命，不像我，老公带着出国旅游。评论区以往的相同好友，有骂这俩人的，也有艳羡这俩人的，但我只关注到一个重点，他们今天回来了。我仔细看了眼时间，心中疑惑，
提前一天回来了，怎么还提前了？该不会是因为我重生的缘故引发了蝴蝶效应？要是这样，这天灾不来，那可就……然而这担心太过多余，明明白天还有40度的天儿，就在半夜，忽然气温骤降，狂风呼啸，如奔腾的野马，吵得人睡不着。我连忙关上空调，来到窗边打量着窗外，外面的鹅毛大雪如期而至，温度的骤降时，我不由得打了一个哆嗦。我赶紧换上提前准备好的厚衣服，转身就去敲响了爸妈的房门。爸妈，降温了，醒醒，赶紧加衣服。天灾最令人恐惧的不是寒冷，而是气温骤降，从零上40度，几乎在一瞬间降为零下25度，甚至还有持续走低的趋势。这几十度的温差，就算是年轻人也不一定受得住，更何谈村里的老人了。我爸着急忙慌地出来后，连忙说道：“我去叫村长，再和他一起叫一下村里的老人。我天儿，这也太冷了，要不是你喊我，只怕我和你妈都得冻晕过去。爸，我和你一起吧。不用，外头太冷了，你就在家啊。”我爸将所有过冬装备穿在身上后，忙去村长家将人叫醒。待村长意识到不对，再去喊那些老人家时，屋里气温已经降至零下40度。我一直关注着降雪量，谁知短短半小时，大雪竟已经降至脚踝处。我心中着急，打开手机查询信息，网络上已经开始有关于末世的留言了。甚至就这么短的时间，我已经看到好几条人被冻死的消息了。我妈在炉子上煮着姜汤，转头问我：“你别刷网上的消息了，去看看那几个现在怎么样了，指不定他们也冻死了呢。”不可能，祸害1000年，前世没死，这一世应该也不会有太大改变。我嘴里虽这样说了，但还是打开了那套房子的监控。主卧里，被冻得瑟瑟发抖的小孩不断抽噎着：“爸爸妈妈，我冷，我好冷。”琳琳心疼并抱怨着：“这梦莹也太不是东西了，居然将家里所有东西全部掏空了，要不是他，孩子怎么会冻成这样？”王天成也认同琳琳的观点，不顾现在的时间，一通电话打到了我这儿：“梦莹，你缺不缺德？家里的厚被子呢？你是要冻死我们吗？”我一边往姜汤里加着红糖，一边嗤笑：“厚被子那是我的陪嫁，我跟你离婚，我当然拿走了，难不成男人给他零睡了，被子也要给他盖？真当我是冤大头吗？可你将厚衣服全拿走了，我们穿什么啊？你们穿什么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没衣服穿那就冻着呗。”风凉话说完，我立马挂断电话，打开手机飞行模式，再次看向监控时，王天成似乎被我气到了，竟气愤地扔掉了手机。另一边的琳琳手里的遥控器也不断上调着空调的温度，但都已经零下50度了，南方的空调能顶什么用？天成哥，一会儿天亮了，咱们出去买些厚衣服吧，还要买些吃的，家里什么都没有。这天儿大家应该都会囤物资，万一晚了，只怕要挨饿了。王天成瞪了他一眼，只说：“要买你自己出去，家里一件厚衣服都没有，出得去吗？而且咱们又不是没钱，给钱让跑腿送来不就行了吗？”天一亮，还没意识到问题严重性的王天成还真在 App 上叫起了跑腿，可由于天气太过异常，根本没人接。最终王天成将跑腿费加到3万，等了半个小时后，才有一位骑手接下了他这单。但由于天气缘故，还是延迟3个小时，这才收到他们想要的东西。再看到跑腿员，王天成不快地说：“你来的也太慢了吧，我一会儿一定给你一个差评。”根本没给那跑腿员任何还嘴的机会，门砰的一声就被关上了。我撇撇嘴关掉监控，都这个时候了，能有人接单就不错了，居然还妄想准时送达，但这跑腿好眼熟啊。没多想，我刚关掉监控，就看到风尘仆仆归家的我爸。爸，村里的老人怎么样了？我爸来到了煤炉边，烤了好一会儿，这才开口说：“我和村长带着2个年轻点的人，在村里各家各户转了一晚上，幸好去得早，好些老人都冻晕了，但好在人没事儿，炉子升起来了，又喂了些热水，姜汤也煮了，之后呀，听天由命哦。”我妈也将盛好的姜汤端给了我爸，转头她又问我：“莹莹，这风雪一看就不正常，它就这么一直下，不会停吗？”我印象中明天风雪就会小了，下到小腿肚这儿就会停一天，可这一天过后，更大一轮的暴风雪就会反扑过来。在我死的时候，雪是下到有1层半高的，外头的路根本无法行走。听我提到死前的字眼，爸妈还有些难过。我爸喝下姜汤后又问我：“那这期间还会有别的危险吗？”我寻思了一下，回道：“其实就是吃饭和取暖的问题，雪并没有异常，大家只要待在家里，一切都好。”听我这样说，我爸终于松了口气。我家不缺食物，但因为外面还是能走动的状态，担心让人看到不好，所以这顿早饭吃得极为简单，西红柿鸡蛋炉子面。1碗面下肚，正准备再添1碗姜汤时，村长顶着风雪来到了我家。“孟老三，你在家吗？”是村长的声音。我爸忙应：“在。”我连打开门，将村长请进了屋。“莹莹，你小心些，外头路不好走。”哎，一进门，村长忙抖了抖雪，在煤炉前烘烤了半晌后，这才开口说：“孟老三啊，这次多亏你了，要不是你跑到我家喊我，我家那几口人只怕都得冻死，还有村里的老人，总之多亏你了。没事儿，大家乡里乡亲的，没道理看着大家死，
而且也是我闺女熬夜没睡才晓得温度降了，否则我俩只怕也会冻晕。说到我，村长狐疑地问：莹莹啊，之前听你爸提过，说是你在江城那边听说了有小道消息会变天是吗？是的，之前就说过了，这是小道消息，从相关部门那边过来的，所以我才赶紧回来，让我爸妈囤东西，顺道也提醒一下村里人。说完，我又解释了一下，我不是不想让大家提前多囤些东西，只是这事儿吧，毕竟没发生，我爸妈也是听我说了好几天才相信我。村长郑重问我，那接下来呢？这暴风雪会持续多久？因为你们家的提醒，大家家里有些东西，可并不多，时间太久了，只怕也熬不住。这个真不清楚，但要我说啊，趁着路还能看得清，赶紧出去多囤些东西，吃的比什么都重要。村长站在炉边犹豫了很久，最终拍板做了决定，孟老三，能麻烦你跟我出去一趟吗？我让我儿子开一辆车，你开一辆车，我再借一辆车，赶紧跑附近多买些食物回来。取暖的话，大家家里的煤炭就算不够烧木材也行，食物绝不能耽误。我刚说过2天一过暴风雪会小小停一阵，我爸倒也不担心，当场应了下来。行的，村长。见人要走，我连忙说道，你们不能就这么开车出去，我那儿有汽车防滑链，安装过后再走会安全很多。另外吧，再买2桶汽油回来，必要时期烧木头的话，汽油会更加好使。行，反正汽车也是要加油的。目送我爸跟着村长离开后，我便和我妈一起坐在客厅，一边烤火一边收拾着提前买好的青菜。我妈一脸惋惜，还是买太多了，根本吃不完，我就担心菜坏了，最后得扔，浪费了我得心疼死。怎么会浪费呢？留一点新鲜的最近吃，剩下的腌成咸菜，反正家里的盐多，配稀饭多下饭啊。我妈犹豫了一会儿，倒也行，白菜、大白菜这些能腌，茄子干脆炸了吧，炸过之后反倒更经放，这么冷的天儿，放在外头都行。对了，再和些面，这些白菜还能包饺子。知道这趟外出时间不会短，可没想到这3人出去愣是到风雪停了之后，这才回来。唯一值得庆幸的是，3辆车都堆得满满当当，甚至车顶也没放过，用绳子捆了不少的物资。还没来得及看，我爸像献宝似的抱了好几箱樱桃放在我的面前。莹莹最喜欢吃这个了，往日太贵，只敢尝尝鲜，没想到天冷没人买这些，农贸市场直接大甩卖。你猜这一箱多少钱？30块，我一共要了5箱。我妈责怪说，这玩意儿不经放，一天也不能吃太多了，放到后头该全坏了。不会坏，不是可以做成果酱吗？再说闺女喜欢吃冻水果，打盒去了，冻硬了当冰棍吃。我忽然感觉一阵眼热，努力眨巴眨巴眼睛，终于将眼泪憋了回去。风雪短暂的停止，就是留给人们最后一丝喘息之机。抽出空，大家都在自家门前扫着风雪，而村长也在尽自己最大的努力，将食物搬到每个人的家中。结束时，1天时间又过去了。躺在床上，我饶有兴致地打开监控画面，想瞧瞧王天成2人如今过得如何，却没成想，厨房、客厅满是狼藉，而这一家3口居然在穿上跑腿送来的衣服后，再次躺回到了床上。不管这顿饭有没有吃，这2人完全没有囤货的心思，接下来的日子肯定不好过。可他们不好过，我可就开心了。窗外呼啸的狂风再次来临，听着那如同恶鬼般尖锐刺耳的声音，我盖上被子美美睡去。一觉醒来，短暂停下后的暴风雪果然在猛地反扑回来。仅1夜的功夫，昨天才刚扫干净的积雪就已经来到了膝盖处。趁着能出门，村长每半个小时就会在广播室叮嘱一番，让大家待在家里，尽量不要外出，有任何事情及时与他联系。可待在家的时间总是枯燥的，在我妈喊我下楼吃饭时，我又一次打开了王天成那边的监控。可待我看过一眼后，瞬间毛骨悚然。玲玲被击中头部，满头鲜血的她抱着王天成的腿，又是责骂又是痛哭。而此时的王天成呢，正拿着锅铲翻搅着大锅里的汤汁，而那口大锅里赫然炖煮着一个小孩，他双眼充血，死不瞑目。仔细看那孩子的脸，不正是他们自己的孩子王玉学吗？我一个没忍住，立马跑到门边做事要呕出来。爸妈见状连忙问我，闺女怎么了？我妈察觉出不对，正捡起我的手机准备看一眼时，根本来不及阻止，我妈就冲到我旁边跟我一起呕吐了起来。我爸满脑袋问号，你俩到底怎么了？见我爸抢手机，我连忙道，别看。然而一家3人均对着一处，机遇作呕。我妈缓了半晌，有些嫌恶地说，这人简直没有人性，那小孩谁家的？这才几天啊，居然已经抓小孩来煮了，有这功夫不能出去买些吃的吗？这是他自己的孩子，这样看你们可能看不出来，但我确定这就是他自己的孩子。连我爸也忍不住说道，简直太可恶了，这人简直没有人性。他前世能对我做出这种事儿，这一世在没有囤任何物资的情况下，他肯定会重蹈覆辙。可我没想到他最先下手的人居然是自己的孩子。听着我的冷静分析，我妈忽然红了眼睛，孩子呀，你前世是不是就这样？妈，都过去了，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等风雪过去，我会将视频发送给公安，让他进监狱，这罪行
一时半会儿他可出不来。由于视频太过震撼，我们家连续2天不见任何荤腥，而一个3岁的小孩也不是1-2天可以消耗殆尽的。到了第4天，我让我妈烧了一大锅排骨，不仅美美的吃了一顿，还将照片发给王天成刺激一下对方。当然了，手机依旧是飞行模式，任何能联系到我的软件我也全部退出。王天成找不到发泄对象，只能将目标放在玲玲身上。将人痛打一顿后，他伏在玲玲耳边轻声说了些什么，在玲玲不可置信的目光中，他被赶出家门。我有些疑惑，这是干嘛？前世没有这一出啊。转念一想，前世这个时候吃的是我都死了，怎么会知道下面的事情？过了1个小时，玲玲比之前更加狼狈地回来了，她身上的那件羽绒服多了好几道划痕，眼睛、嘴角也出现了不同程度的淤青。她不甘地看向王天成，随后竟是从怀里掏出了2包方便面。这可有意思，这方便面从哪儿来的啊？妈妈群，对。左思右想下，我登录了许久没上的 X 信，无视了好友发来的信息后，成功找到了小区妈妈群。妈妈群是小区的女人单独建的群，平常用来聊八卦、吐槽公婆、团购和砍一刀所用。它的活跃度很高，因为有着这个群，我总能了解到第一手的消息。翻着聊天记录，我果然看到了一丝蛛丝马迹。他们这是要干嘛？1、2、3栋几乎每一户都被抢过了，这些食物还不够吃吗？还打算接着抢？你没发现他们是按照楼栋顺序来的吗？只怕是要将小区所有单元全扫空才会罢休。太可恶了！只要他们活着，别人都该死吗？报警，必须报警！报过了，警察一来他们就跑了，等跑了之后他们立马又来，而且不知道是哪儿的消息，知道报警的人是谁后，直接把那一户的人全给杀了。我蹙着眉头看完，又往下翻了一大堆信息后，来到了1个小时前的时间。完了，已经来咱8栋了，我偷偷藏些食物，看能不能藏得住，但我想这么做的应该不止我一个人的。希望吧，我也藏了些食物，希望不会被搜走。没用，我藏在厕所天花板的食物都被搜走了。这群人根本不是人，他们拿着刀、斧头，还有枪，也不知道那枪是不是真的。8栋啊！我嘴里喃喃着，关掉 X 信号，立马打开了家里的监控。我家就在8栋，家里可没有食物，搜不到东西的这些人，能放过王天成吗？要是，那可别怪我忍不住笑出声了。果然，只等了半个小时，就有一群人敲响了王天成的家门。门被打开后，为首那人熟悉的脸映入眼帘，仔细回忆，竟是那个跑腿员。王天成显然也认出对方了，他不可思议地用手指向了那人，那人举刀毫不犹豫，一刀砍下他的右手。啊！监控外的我和监控里的玲玲同时叫了出来。王天成因疼痛倒在了地上，他抱着断掉的右手臂不断往后退着，嘴里念念有词，像是在求饶。我忙将监控音量打到最大，只听他说：“放过我，放过我。”为首那人问他：“凭什么？我记得你家没有任何食物吧？我凭什么要放过你？我可以为你们卖命，钱，我有钱，我可以把钱给你。”为首那人不屑一顾：“都 PM 末世了，老子要钱有什么用？要有食物，今天这条命给你留下，要没有，别怪我不客气。”谁知玲玲忽然跪在了为首男人的身边，她抱住男人的腿祈求道：“就你，杀了他，杀了他。”男人觉得有意思，大笑询问：“你要杀了他？为什么？”他因为没有食物杀我儿子，还吃了他。为首之人以及身后跟着的几人全都倒吸一口凉气，所有人都不可思议。身后一个小弟当即说：“末世才刚开始，不应该吃人啊！这会儿只要不怕死出去买东西，也不是买不到，就是很可能半道被抢。”但这话他没说。谁知王天成听了玲玲的控诉，当场大吼：“说的像你没吃似的，你吃的可不比我少，把肉吃完了，你再抱着那堆骨头装什么伤心？真 TM 恶心！”为首之人也没想到，不过出来弄个食物，居然听到了这么恶心的事儿。再看向王天成，果然长了一张薄情寡义的脸。我记得这女人不是你爱人吧？王天成和玲玲均是一愣。不是，你认识我前妻？前妻？为首之人忽然嘲讽了起来。你当我傻呢？人呢？该不会也被你杀了吧？我们离了，真离了。我也不知道他去哪儿了，他把家里所有的东西全拿走了，否则我俩也不至于成这弄在这个样子。你们弄成这样是你们咎由自取，与别人何干？即将离婚了，那就该跟死了一样。哦不，最好是直接死了。王天成瑟缩地往后退后，后背却抵在了茶几上，退无可退。不要，你们不能杀人。我们不杀人，我们从来不杀人。为首之人给身后的人使了个眼色后，几名小弟上前将王天成与玲玲狠狠殴打一通，将他们的双腿全部折断后，人便离开了。看着躺在地上哀嚎的俩人，我又一次陷入了深思。这人是谁？好熟，可就是想不起来是谁。叮，手机的信息提醒响起：姐，我刚去了你家，你离婚了，你现在在哪儿啊？有地方住吗？看着那熟悉的聊天记录，我终于想起这人是谁了。这小哥之前在跑腿时发生意外，我路过将人救了下来。那场车祸特别严重，这小哥的肠子都露出来了，还是我给塞回去的。
之后我们互加了微信，但因为本身就不熟，所以从未聊过天，只是偶尔跑腿时遇到了，会相互打声招呼。那他现在这是在给我报仇，但应该也不全是。不过无论怎样，让王天成和玲玲变成这样，我心中都是有感谢的。离了，我回老家和我爸妈在一起。你怎么去我家了？偶然路过，姐，你家吃的都有吧？最近天气不好，尽量不要外出。你也一样，注意安全。退出信息页面，我再次回到监控画面。没成想，仅几条信息的功夫，断了腿的玲玲竟忍着疼从地上爬起，接了锅水，将王天成断掉的手放在水中煮了起来。臭婊子，快给老子拿出来，老子还要接上的。玲玲露出阴狠笑容，你能活下来再说吧。恶人应得的报应，我无趣地放下手机。暴风雪又连续下了几天后，一楼已经完全埋在了风雪之中了。村长的广播一天好几遍，都在提醒着大家注意保暖，甚至每天都会按时按点的给村民各户老人打通电话，确保人还活着。不得不说，这个时候还能惦记着别人的安危，村长的确是一个很好的村长。又过了几天时间，待积雪下到了2楼窗边时，屋外气温已经维持在零下50多度好一阵了。这样的天气，哪怕屋里生着炉子，也冷得让人有些受不了。但幸好各家物资都很充足，房间里生着炉子，床上开着电热毯，身上穿着加厚保暖家居服，再盖几床被子，倒也不是不能坚持。南方城市就是这样，烧不了坑只能硬扛，却没成想，原本就已经很难熬的日子，忽然一下水和电停了，我们所有人彻底被隔离在了家里。唯一能够得到慰藉的，便是每天3通村长的问候电话。又过了3天，村长的电话也没了，我们清楚，手机没电了。我爸反倒调侃了起来，这也就是村长用的老年机，能坚持3天，换成智能手机，1天电就得没。我妈有些担忧地问，这外头的雪已经到2楼了，咱这小楼房能坚持得住吗？每天上楼铲雪，只要那雪没压得太厚，它就能坚持得住。又这么过了5天，待暴风雪下到3楼时，渐渐地开始有了小转的趋势，同时停掉的水电也恢复了过来。没一会儿，外头居然有喇叭播放着一段话。我连忙到3楼天台，拿出望远镜，才发现竟是一架无人机架着一只录好音的喇叭。居民同志请注意，天灾虽还未结束，但已经有了好转的趋势，由于情况太过恶劣，外面无法通行，请居民们积极自救。同时，我们也会向各处空投物资，解决居民燃眉之急。请大家相信，政府不会放弃每一位人民群众，请大家坚持，曙光很快便会到来。政府鼓舞的话总是最有用的，知道上面的人没放弃我们，我们悬着的心也终于放了下来，日子竟也不再像之前那样难熬了。就连打开《甄嬛传》混时间时，我也能悠哉悠哉地吃着零食。只是偶尔追剧累了，我就爱拿着望远镜眺望远方，查看附近有没有空投物资，却没想到我这无心之举竟是让我们村逃过一劫。我放下望远镜，连忙进屋喊来我爸。我指着那个方向，让我爸拿着望远镜看去。是的吧？是朝我们这儿来的吧？这群人好像是隔壁村的流氓吧？这个时候过来，只怕是想来抢咱村的物资吧？能在这个时候冒险外出，想来也不会有别的原因了。我爸立马给村长打了通电话，村长电话都没挂，听到有人朝我们这边过来后，立马上了他家的天台。果然不远处正有一伙人搭着几块木板，一点一点往我们村子的方向移动着。我爸说，村长，这是来的第一批人，可得唬住啊，否则消息传出去，源源不断会来不少人的。我知道，只是我们也出不去啊，这怎么搞？我想了想，说道，村长，用广播，你吓唬他们，再让你家小子给你在手机里下一个枪响的声音，在广播室里放出去，他们以为咱们有枪，就不敢怎么样了。可咱们没有啊，他们万一想要枪，反倒杀过来了怎么办？那就见血，否则要把咱们的命给他们吗？村长深思了一会儿，做出决定。喂，村东头骑在木板上的4人，对，说的就是你们4个，不要再往前移动了，赶紧退回去，否则非常时期，别怪我们不客气。这中间的距离太远，村长并不知道这群人的反应，但我和我爸一直观察着那边的情况。见那4人犹豫了一会儿，又继续往前挪动后，我爸当即报告给了村长。村长，他们还在往前挪。村长在广播里报贺，你们几个小兔崽子，找死是吗？赶紧回去。然而那4人像是被激怒了一般，挪得更带劲了。最终砰的一声，枪声响起，所有人都静止在了原地。我最后再说一遍，赶紧回去，我枪法不是很好，太远了我打不中，可要再近一些，那可就说不准了。果然，恐惧令那几人退避三舍。广播结束，4人离开。我忽然笑道，这村长还挺能唬人的。不过发生了这样的事情，谁也不敢对村子的安全懈怠，随后便有了一项轮流值班维护安全的工作。可能是日子太过无聊吧，我又想起了王天成。原本想着这么久过去了，这俩也该死了吧，谁知这人居然到现在还活着。当然，活着的人只有王天成，因为玲玲已经出现在了他的锅里。我嫌恶地摇了摇头，祸害1000年这话真不是假的，这人命真硬，只有那么一件厚衣服，
零下50度居然还能够活到现在。我不怀好意的一笑，决定给他添一把火。我将他从黑名单里移出，将最近每餐所吃的食物一次性全部发送给了王天成。下一刻，王天成的视频电话便弹了过来。莹莹，你在哪儿？你为什么还有吃的？我回道，有吃的不是很正常吗？我平时就爱囤食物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你现在在哪儿？我快饿死了，能不能把我接过去？我笑着看着他，语气坚定地说，不可以。顿了有3秒，王天成问，莹莹，你是不是早就知道我出轨了？不，一个是我老公，一个是我闺蜜，对他们天然的信任感，在这一家3口出去旅游之前，我真不知道这2个人已经搞在了一起。直到母子2人登堂入室，一起食用我的身体，我的恨意才到达顶峰。也许是这样，才有这次的重生吧。我拿着手机，视频电话一路从房间走去了厨房。我妈正在做饭，一个锅正炖着肘子，另一个锅正煎着白菜饺子，甚至旁边的灶台上还放着炒好的2盘青菜。因为天冷不会坏，我妈都是一次做一大锅，够我们一家3口吃个2到3天的量。饭菜虽然单调，可也是王天成无法企及的，几乎只一眼他就疯了。莹莹，救救我！你在自己家是吗？来救救我吧，我快要饿死了。王天成痛哭着，我求求你了，我再也不出轨了，我以后跟你好好过日子好吗？还过日子呢？等天灾过去，你人在哪儿都不知道呢，有命过那日子吗？异想天开。但我也不气，炫耀过后当面嘲讽，你做梦。挂断电话，我再次打开监控，王天成似乎真的被我刺激疯了。他掀了正煮着的锅，可不巧锅反向倒来，泼了他满身。为泄愤，他又在家里打杂了许久后，拿起菜刀一刀一刀砍在了零零剩余的那半具身体上，直到将对方身体的那片区域几乎砍烂时，刀从他的手上滑了出去，弹到了天花板上，随后直愣愣地插到了他的肩膀上。嘶！看到这一幕，就是我自己也倒抽一口凉气。但至于监控对面的人，我已经不太有兴趣了。这些证据已经足够把你送进去了，是死是活就看你自己的了。晚饭前，我将这一消息告知给了爸妈。爸妈是为我开心的，虽然他还没死，但就他做过的那些恶事，今后的日子只会比死还难过。他将会在监狱时永远无法出来，他的罪孽也永远无法洗清。当然，他要是死了，那只能说他命好。不再关注王天成后，我便将所有心思全都放到这场天灾上。前世的我全然不知，还试图挽回这段感情，直到他挽着玲玲的手，牵着他们的孩子搬到我们家里后，我这才恍然大悟。我们学着那4个流氓的样子，坐上木板在雪面上滑行，将政府空投的物资给每家都送去一些。这个时候，村民们更要团结一气，才能携手共度难关。像是老天开了眼，明明昨天还很大的雪花，今天就渐渐小了下来，甚至越来越小，在下了2天后竟奇迹般的停了。没有了暴风雪的阻碍，政府的空投更积极了，只是谁也没想到，温度还在继续下降，已经来到了惊人的零下70度。我们这里是南方，往常最冷时也不过零下7到8度，多了10倍的气温，我都无法想象，如果不是在农村，该要如何取暖，坚持存活。就这么又过了1周，空气中弥漫的雾气变得清新，乌云渐渐驱散开来，太阳也终于露出了脑袋，温度开始回升。这场如噩梦般的灾难，似乎在一夜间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。待气温回升至零下20度时，年轻人在村长的组织下，积极参与到铲雪的任务中。没有政府组织，只为道路通畅，方便大家相互探望。神奇的是，近3个月艰难的天灾，在外面死了无数人的情况下，我们孟家村一个人都没死。政府救援队过来时，听说这事儿大感震惊，更是在知晓了这段时间村民们所做的所有事情后，特意嘉奖了村长与我爸。再然后，社会渐渐恢复往常，人们也渐渐恢复正轨。待交通完全恢复后，我驱车回了趟原先那个家，顺道打听了一下后续的情况。王天成没死，因为穿着厚衣服，那刀并没有插进身体多深，不过他也不敢取出来，就这么挂着刀一直生活了很久。直到外面交通恢复，早就接到报警电话的警察们第一时间将王天成抓获。我转身就去了派出所，将家中安装过摄像头的事情告知警方，同时提交了 ID 号密码。这下王天成就真的逃无可逃了。因为30天内没领离婚证，我们的离婚手续自动取消，我顺理成章地继承了他剩下的700多万的遗产。处理完所有的事情，我又回到了老家。这一世，我只想陪着爸妈安然度过接下来的岁月。全文完。